同学们，今天我们将一起来学习倍数与因数。在学习之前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整数与自然数的概念。像负三、负二、负一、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这样的数，我们就叫做整数。而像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这样的数，我们就叫做自然数。也就是说，整数包括正整数、零和负整数。其中零和正整数也称为自然数。在整数除法中，如果商是整数而且没有余数的话，那么就可以说倍除数是商和除数的倍数，商和除数是倍除数的因数。例如12除以2等于6， 12就是2和6的倍数，2和6就是12的因数。也可以这么说，如果 A 乘 B 等于 C， ABC 均为不等于0的自然数，那么 C 是 A 的倍数，C 也是 B 的倍数， A 是 C 的因数， B 也是 C 的因数。但是要注意哦，倍数与因数是相互依存的关系，不能单独说一个数是倍数，也不能单独说一个数是因数。比如我们就不能说18是倍数，3是因数，应该说18是3的倍数，3是18的因数。找一个数的倍数，我们可以利用乘法算式来找，用零除外的任意一个自然数与它相乘，所得到乘积就是这个数的倍数，通常从1开始乘。现在我们就来找找7的倍数，先用1乘7得 7， 再用2乘7得 14， 3乘7得 21， 4乘7得 28， 所以7的倍数就有7 14 21 28等等等等。可以发现一个数的倍数的个数是无限的，其中最小的倍数就是它本身，没有最大的倍数。既然可以用乘法算式来找一个数的倍数，那么能用乘法算式来找一个数的因数吗？答案当然是可以啦。现在让我们来找一找12的因数。想一想，几乘几等于12呢？对了，1乘12等于 12，2 乘6等于 12，3 乘4也等于12。所以12的因数就有1,2,3,4,6 和12。看，利用乘法算式一对一对的找因数，再把这些因数从小到大排列，就能得到这个数的全部因数啦。仔细观察这些因数，有什么发现没？对了，一个数的因数的个数是有限的，最小的因数是 1, 最大的因数是它本身。今天讲的倍数与因数都听懂了吗？赶快做几道题试试吧。